因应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公布，台湾已经出现新冠肺炎首件死亡案例。为了在既有的基础上强化各卫生系统横向防疫通报机制，并且整合中部物资需求，市长卢秀燕特别邀集七县市首度进行视讯防疫会议，升级地方政府区域相互支援合作的作为，共同捍卫中部民众的健康。新冠肺炎疫情一直未见缓和趋势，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16日更公布，台湾已经出现新冠肺炎首件死亡案例。为了在既有的基础上强化各卫生系统横向防疫通报机制，市长卢秀燕特别邀集七县市首度进行视讯防疫会议。第一个是跨区重大医疗的重症接种的事情，那能够如果是送跨区要送到别的县市的话，那有些特别的个案或重要个案的话，麻烦务必通报一下，这个就诊的这个县市哈，那这样的话大家可以建立这些通报制度，这是第一个哈，那就请各个县市。这是我们自己可以做的。会中各县市会诊防疫进度和相关作为进行讨论，包括各县市开学之后，如果有学生不是送医流程或者是医疗物资的调度，将进行各县市的意见统合后，以中台湾治理平台的名义统一呈报中央。包括刚才呢，头先特别提到，有关于下个礼拜二各县市开学的时候，包括尤其如果师生有身体不适送医的流程。那希望中央能够做统一的规定，否则有的学校可能孩子生病了，那就说请家长带回；有的学校可能是那可能由学校送医，那有的是由县市政府接手，可能大家这个作业会很混乱。另外，首波自武汉回台遭到隔离的台商，将在18日隔离届满，解除隔离的作业将由中央统一进行。市长也希望借由七县市的通力合作，共同捍卫中部民众的健康。记者张伟玲台中采访报道。